羊棒骨可是个好玩意儿啊！今天煮它。羊棒骨先洗洗。哥，我先去给我倒水。好嘞。羊棒骨不是天天能吃的，这个攒一段时间才能吃呢。哇，姐夫这么多羊棒骨！嗯。我们根本吃不完，吃不完，明天泡茶吃吧。兄弟在呢。 点火，好嘞，再倒水，再倒点水，锅水好了。哎，我这马上洗洗好了。凉<好>半骨下锅，放大葱，黄豆粒这么大的大粒盐，放一把。 我们草原羊肉都是散养的，不需要乱七八糟调料，放一把咸盐，做个好吃的蘸料就可以了。我俩、哎、弟弟该上我的干。哎、好嘞，我们进去做蘸料。好的，做点蘸料，切点小花葱。好了，再切点小辣米，先把辣米根去掉。 再来点大蒜，放点生抽，再放点醋，再放点辣椒油，再放点白芝麻，哎，再搅拌搅拌。两盘锅熟了以后，再蘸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之了。